子华，大家都说我斗不过你，你敢不敢跟我到户外比赛？那有什么不敢？口气挺大的嘛。等我化个妆就出发。等你化完妆，天都黑了。不打扮怎么出门？美丽不够，面粉来凑。哎呀，走吧走吧，是时候见分晓了。来呀，谁怕谁哟？为了公平，你骑滑板车，我跑步，看谁最快到达终点。那你肯定服气了。哎，真气势，有我当年的样子。没看出来呀，这滑的还挺带感的，这速度还挺快的。哎呀，滑早了，让你嘚瑟。人还没摔过跤呢。宝宝，先休息一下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妈妈，我们继续吧。你可真是天性带感，无畏挑战啊。有钱不背的情。